早起半暝穿着假是一脚大布袋，大路人家点予你伫做，做着贼仔打拼趁钱已经真多年，才知影警察是第一辛苦的人。虽然有时无用灰暗强拢无半项，怨叹世事要当照希望。想起故乡心爱的人，鼓励甲疼痛，指望苍天照顾最强的人。阮不是喜爱喜欢，阮只是后开个平淡。趁若袂好行，风雨嘛着行，电视明星脚头也着看。咱着艺术爬起爬落，不敢出差错。尽量唔通吵着人的面，现在的人愈来愈暗困，一道饭愈食愈心酸。有诶无诶，大家乖做伙，心内有一句话：吃做人，吃做人。哎，讲到现代人哦。点仔人情味都无啦！迄咱就知影做贼仔已经真辛苦，3更半暝出门。后暝啊，讲咱咧强的时阵哦，加减仔煮2碗点心等咱食。啊，毋是讲安尼讲尔，迄门哦啊创啊3、4门锁啦。也无想讲咱做贼仔是咧创啥？我专门研究这科的，莫讲3、4个锁，10外恁爸嘛将做开胃，莫讲开袂入，我无法站嘛站开，站袂开我无法真正诶。诶，少年诶，安尼太苦咧。免抓免抓，安怎讲？嘛要讲衰啊！恁爸上衰啦！讲来偏方一个哦，我去共偷摕物件，结果呢？金库拍开来，好，拢总1000个。哎呦，恭喜！摸一堆灯到厝了后，摕出来开，才知讲是假。啊，抢着假哦！我这人嘛无意思啊，讲假当厝啊。我唔知讲即摆人讲厝里下假钱啦。哎呀，这嘛无意思，啊，无像咱做贼啦，干那咱做贼啦，都搁兼也要鉴定，啊，甲到咱就来做警察都话你。好，定下来。阮不是怨叹运命。阮只是让人打拼，欠若袂好行，风雨也着行，满腹心思为搁谁知影？脚步轻轻爬起爬落，乌衫甲乌裤，上惊拄着半暝起来放尿。有钱的人愈来耍愈少，耽误着咱幸福的前途。